来看石门水库，石门水库呢是一个淤积非常严重的水库，目前呢这个淤积量已经占了水库容量的三分之一。为了要延长水库的寿命，也为了要确保这个300多万人的用水不会出问题，政府就想尽各种方式想让水库来起死回生，于是呢就展开了一连串的水库大整形手术。可是这样的做法真的能够保留住这珍贵的最后一滴水吗？包包的泥沙被倒进水里，黑色的水蛇在水底乱窜。一项攸关台北与桃园地区300万人未来的计划即将展开，石门水库是否能起死回生？20年之后，我们是否还有清水可用？抢救水库的行动正迫在眉睫。这是破天荒第一次，这是6、7天了。现在到处都是鸟烧臭，鸟烧臭了。大便呢，以那个桶拿来包起来丢，塑料袋现在是三两子，这三两子。2004年8月，艾丽台风在桃园新竹山区降下970公里的超大豪雨。滚滚泥沙让石门水库在一夕之间成了泥浆坝，桃园县近100万居民陷入半个月无水可用的噩梦，创下台湾停水最久、范围最广的纪录。原本是满水位的石门水库，一般人根本下不去，但现在放眼望去，大溪镇阿姆皮不但溪床见底，就连泥土也都干裂，民众还可以走下去拍照，可见储水的流失速度有多快。而阿姆坪对岸的枕头山，居民平常都得坐船进出，但因为现在水路变成泥巴，根本无法搭船。周一时，桃园消防局还派出直升机再送病患出来看诊。2011年春季，石门水库集水区降雨量创下历年新低，水库干涸见底，蓄水量只剩1/5。桃园与新北市再度面临限水困境，原本隐藏在水下的岩石纷纷浮现。浑浊的水面上，只见渔民勉力航行。哇，水伤大，无路好行。啊，着恁顶头去啊。啊，变路变去。抓着解放抓，抓抓这，无路好行的。水库怕干旱，也怕暴雨。雨越大，夹带进入水库的泥沙也越多。民国40年代，政府进行石门水库规划时，评估一年的淤积量是79万立方公尺。但近10年来，石门水库平均入库泥沙量达到353万立方公尺，是原先预估值的4倍以上，淤积量占水库容量的1/3，也让水库寿命提前终结。我们算淤积的寿命是算到说水库的淤积的这个面哈是在标高195，也就是它的待水位哈。如果淤积到这个要用水的这个水面的话，那就没有办法取水。水库52年开始蓄水，然后再加就是它有72年的寿命哈，那大概有124年啊，那民国124年哦会到达这样子了哈。官方预估石门水库可以再撑24年，20年后。桃园与大台北地区就要面临水荒的绝境，而这还是比较乐观的估计。像石门水库、像增温水库，它如果是来了一场大台风，带来的量就那么大，
真正有发生大台风，它的寿命就会非常的短。所以怎么样子来有效的处理，是就是时间上已经非常的紧急急迫。为了抢救石门水库，水库改造与清淤工作同时展开。水库清淤分为陆上开挖以及库区浚泄，上游的泥沙属于有价资材，每立方公尺可以卖100到120元。但是进入水库的淤泥不再是资产，而是负债。抽沙船先用强力水柱将淤泥打碎，再用马达将淤泥抽到管路中，送到3公里外的沉沙池沉淀。这些淤泥因为难以利用，无处可去，只好长期堆置在沉淀池里。石门水库13个沉淀池有4个已经淤满，如果要委托厂商载走，每立方公尺的处理成本高达600元。整个我们如果说靠着就是那个浚泄铲来浚泄的话，需要的费用也是蛮贵的了啊。那加起来一立方公尺以600块来计算的话，那一年呢，我50万的话就要花3亿啊。那所以是那个经费是蛮大的了啊。但是不做也不行。政府每年耗费大量的人力与经费清淤，但是清淤量只占入库泥沙量的1/4左右。浑浊的水质大大影响自来水厂供水的品质。桃园县大溪镇居民林长茂从今年开始收集自来水进行观察，他发现处理过的自来水看似清澈，但是静置数天之后就有沉积物沉淀。这是我们那个净水厂出来的水，然后这个我每隔一阵子我都会去拿那个水把它标志起，然后把它放几天以后，它就自然就会沉淀一些物质下来。自来水公司因为水的浊度高，然后所以加了很多的氯，加了很多的多元聚化铝，然后这些东西又没有处理干净，然后就变成到我们的生活用水里面。我们煮菜也用它，我们洗澡也用它，我们喝的开水也用它。为了解决水库淤积问题，水利规划试验所特别建造了一座石门水库1%的模型。研究人员将石门水库的淤泥搬到实验场地，模拟艾丽台风来袭时洪水夹带泥沙流入水库的情况。他们发现上游的泥浆进入水库时并不是均匀地散布在水中，而是像水蛇一样潜伏在清水的底部移动。他们把这个现象称为溢重流。清水跟浑水它的比重不一样，所以会有溢重流的特性。那整个洪水期间，就是上游来的高浓度事实上它比重比较大，所以它会潜入清水层下面运行啊。啊，也就是说我们可以利用这个特性来做选择性的排，那我可以选择越下层排的浓度就越高。在过去，水库泄洪时都是把最表层的清水排出去，将下层污浊的浑水留在水库里。了解溢重流的特性之后，规划者就可以着手进行水库的改造。因为现场你没有去量的话，你看不出浑水层在哪里啊，你都看到只是表面的清水，看不到溢重流在哪里。所以以前跟人家讲说溢重流是多久才会发生一次，我说每一次都会，只是说它能不能到达你那个大坝让你来排而已啊。水库改造计划的目的是蓄清排浑，除了将电厂原有的出水口扩大成专用排沙口，另一个重点是绕库排沙，也就是在水库上游新建排沙隧道。当洪水来时，高浓度的泥浆可以不经由水库直接排入下游河道。借由石门水库的模拟试验，研究人员可以知道在哪里新建隧道才能拦截到最多的溢重流，达到最好的排沙效果。由各个排放口的浓度就可以去推它每一个位置的排沙量，那最后我们还是会淤在水库里面的再去把它晒干，然后称重，
求到说淤在水库里面确实的沙量多少，那个是最终的答案，把它很明确的量化，说哪一个位置它的排的浓度最有效，它未来就是在操作的时候就可以比较好的一个依据。绕库排沙计划规划了两条隧道，一条是从石门水库上游阿姆坪附近开凿一条4公里长的排沙隧道到石门水库下游，另一条是在大坝上游开凿近1公里的隧道接到石门水库后池，预估可以排除30%左右的泥沙，一方面疏解水库淤积问题，一方面也可以减缓大汉溪下游河床侵蚀的现象。石门水库做了以后呢，你看到后池的下游通通都是这个岩盘裸露的，也就是说上游会淤积，那下游它是冲刷的啊、哦。那所以为了就是说整体的这个河川的这个泥沙能够平衡啊、哦，那所以呢我们就是利用水利排沙，那把泥沙呢也能够水库里面的泥沙呢也能够流到下游去啊、哦，然后流到下游整个河川的这个泥沙才能够做平衡啊。哦，绕库排沙工程预计耗资80亿，必须赶在泥沙尚未淤积到隧道口之前动工。水利署希望借由大型工程让水库起死回生，不过环保人士认为工程只是让水库的病症不会继续恶化，却不能根本治疗问题。绕库排沙能不能够解决这个淤积的问题？我想，我打一个比方，比如说我们现在有糖尿病啊，我们都知道糖尿病是不可能会好的，但是假如说你乖乖的吃药 ，OK 可以控制住，那我觉得绕库排沙就是这样子，已经遇到水库里面的土沙，它是就是淤进去了，不可能再改变。但是水库淤积的根本问题在于集水区过度开发。往石门水库上游的桃118与桃119线道前进，到处可以见到植被裸露的山坡地，不是整片的竹林被砍伐，就是原始林被砍掉改种生姜。有一段时间是有被压制下来的，可是最近又看唐石灰又复燃了，因为这些违法的单位或是违法的人看到你政府的公权力没有在执行嘛？艾莉台风之后，政府通过250亿特别预算用来抢救石门水库，其中67亿用在集水区的保育治理，但烂垦的老问题依旧无法解决。管理面的话，你平常的话根本不用特别预算，你平常的话就可以去做的。可是这250亿这几年，所做的事实上都是工程面的，管理面的话，桃园县政府跟新竹县政府一直在逃避，不愿意去面对，包括所有的公有土地被占用，他应该去开发的，他不愿意去开发。集水区的管理是最困难的一块，包括最上游的林务局、水路保持局，还有牵涉到公路单位，因为会有一山区的道路，还有原民会，因为它有一些原住民地区的一个垦殖的问题，以及地方政府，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大的一个计划推动呢，在过去面临到的问题是机关之间的整合，因为各有它的权责、它的分工。除了违法滥垦之外，集水区25%的崩塌都源自于道路，光是石门水库集水区内的乡道与县道就有100多公里，而山区里蜿蜒的产业道路更是难以计算。原住民保育地的超限利用，在76000多公顷的整个石门水库集水区里面占900多，后来现在已经减到剩下200多了。最大的问题是刚刚讲的这个，就集水区里面的道路太多，啊，设计不当，或者是选的位置不当，维护不当，啊，这是不管是国内外的很多的研究报告、调查报告都提出这样的结果，就是说你有路的地方跟没有路的地方崩塌的那个增加的比例啊，大概5-6倍，甚至到20倍左右。石门水库只是台湾水库淤积问题的缩影，全台湾96座水库总淤积量达到24%，等于1/4的水库都成了土库。
其中主要水库包括曾文水库、南化水库、雾社水库等等，淤积量都超过三分之一甚至一半以上。有些水库为了排淤，只好采取最激进的做法。以阿公店水库为例，每年六到九月，防洪闸门全部打开不蓄水，让混浊的溪水能迅速排出。但是其他大型的水库，平常供水已经非常吃紧，根本没有空库排淤的条件。做好集水区的保育，才是治本之道。把一些不应该到水库来的这个崩塌、泥沙都阻绝在境外的话，那是最好，因为在库区在处理的话，确实会耗费很多的这个金钱跟水资源，甚至还有一些环境的问题。淤积情况比石门水库更严重的曾文水库、南化水库，未来也将援引石门水库的经验，替水库进行改造的大手术。政府一方面推动水库更新，另一方面集水区的治理却还是头痛一头、脚痛一脚，治标不治本，水库永续的目标将只是奢谈。从石门水库的状况呢，我们也看到了台湾其他水库的缩影。面对水库变成了土库，我们真的不能够再治标不治本了，否则下一个干旱季节或者是暴雨来临的时候，我们一定得面临无水可用的窘境。看了以上的报道，接下来我们继续关心这个星期还发生哪一些环境新闻。中研院的研究团队最近公布了一项研究，证实软珊瑚也有造礁的能力。过去科学界认为珊瑚礁是由石珊瑚分泌碳酸钙骨骼所构成，这一次中研院却发现软珊瑚同样可以利用礁结把纤细的骨针紧密粘着，变成坚硬的岩石，成为生物栖息的重要栖地。这个发现是珊瑚研究的重要里程碑，还获得了国际期刊和权威学者的肯定。7月14号，环保团体在高雄恒山社区一间废弃仓库挂起白布条抗议，因为这里被堆放了将近3000吨的非法废铝渣，恶臭让附近居民快要受不了了。这些废铝渣是民国97年多家炼铝业者非法弃置，后来被环保单位查获移送法办，但是现场的废弃物却没有人处理。环保团体表示，废铝渣产生氨气和甲烷，除了会影响健康，还会污染土壤，要求相关单位要尽速移除。对此，高雄市政府回应，将会和业者召开协调会，决定是否由环保局来发包强制处理。台东铁路的铁桥上，上个星期疑似出现了台湾黑熊的身影。屏科大研究团队后来透过桥上的动物盘仪，证实黑熊真的来过。不过，究竟是什么原因让黑熊跑下山，需要深入调查。在台中的大雪山，林管处人员最近也多次拍到台湾黑熊。学者认为，可能是为了找食物，加上正值交配期，台湾黑熊才会频频出没被发现。7月16号，数千名民众聚集在总统府前的凯达格兰大道，抗议政府抢征民地、抢夺农业用水、无视土地正义。包括苗栗大埔、湾堡、新竹二重埔、埔育计划等地的农民，已经连续2年夜宿凯道。他们表示，去年在凯道守夜，最后政府承诺会修改土地征收制度，但是一年过去了，修法丝毫没有进展，农地正在一片片的消失。17号早上，农民在总统府前赛稻谷，祭拜五谷大帝，希望老天爷保佑农地丰收。学者也呼吁，政府不应该再牺牲优质农地，让土地征收成为变相炒地皮的方式。谢谢你今天的收看，也希望各位观众呢能够多多给我们意见。当然，你也可以当守护环境的小尖兵，把你身边发生的环境事件告诉我们，我们的岛就会到现场去做报道。我们下星期晚间10点同一时间再见。温柔的歌声，悠扬的回荡在山谷，唱着我们心中的愿望。宽阔的胸膛，热情地迎接着南风，拥抱时代的欢喜与悲伤。啊，我们是振翅飞向逆风的希望。
望，青春写在岛屿的高山。啊，我们有充满力量热情的阳光，照亮岛屿前进的方向。青春的脚步